你的言语在我上堂，何等甘美，在我口中比蜜更甜。到撒加利亚书的第五章，这一章圣经牵涉到两个异象。第一节到第四节是提到第六个异象，关于一个很庞大的飞行书卷的异象。第五节到十一节是第七个异象，关于一个在容器里面的妇人的异象。我不知道当你看了这么多章撒加利亚书，看见这么多的异象的时候，会不会觉得头都晕埋？究竟这些异象是什么意思啊？而事实上，撒加利亚看见这些异象的时候，他跟你和我的反应都是一样，他就问主啊，究竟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不知道在你祷告的生活当中，会不会有时你想起一些事啊，为什么会在祷告里面出现了呢？其实我相信我们都可以这样问主，主啊，究竟是什么意思呢？所以不如我们先透过祷告，求神帮助我们进入去神的话语里面明白祂。我们一起低头祈祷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多谢你，让我们今天能够在你面前亲近你，认识你。求你帮助我们透过你的眼睛去看这个世界，了解自己的境况，并且叫我们能够有力量去跟随你，为你作见证。奉主名求，阿们。撒加利亚书第五章，飞卷的异象。我又举目观看，看啊，有一飞行的书卷。他问我，你看见什么？我回答，我看见一飞行的书卷，长二十肘，宽十肘。他对我说，这就是向全地面发出的诅咒。凡偷窃的必按书卷这面的话除灭，凡起假誓的必按书卷那面的话除灭。万军之耶和华说，我要把这书卷送出去，进入偷窃者的家和指着我名起假誓者的家，停留在他家里，连房屋、大木头和石头都毁灭了。凉气中妇人的异象。与我说话的天使前来对我说，你要举目观看，看那出现的是什么。我问，这是什么呢？他说，这出现的是凉气。又说，是他们的眼目遍行全地。看啊，圆形的圆盖被抬起来，有一个妇人坐在凉气中。天使说，这是罪恶。他就把妇人推进凉气里，把圆盖压在凉气的口上。于是我举目观看，看啊，有两个妇人前来，他们的翅膀中有风，翅膀如同冠了的翅膀。他们把凉气抬起来，原在天地之间。我问那与我说话的天使，他们要把凉气抬到哪里去呢？他对我说，要抬到示拿地去，为他建造房屋，等预备妥当，就把他安放在自己的台座上。第一节到第四节是第六个的异象，飞行书卷的异象。这个书卷是一个很大很大的书卷，
由15尺乘30尺打橫咁樣嘅一個嘅巨型嘅卷軸，你可以想象咧係3層樓咁高嘅一個大嘅 banner， 咁咧就飛喺天空嗰度，前邊同後邊都寫滿咗咒詛嘅字，可以話咧就係要審判猶大全地，特別有兩個罪，就係偷竊同埋起假誓嘅罪。咁原來咧，偷竊係喺10戒裏邊嘅第8戒，係特別針對干犯人嘅一啲罪；而起假誓咧係第3戒，係講到干犯上帝嘅一啲罪。意思即係包括咗整個嘅10戒。所以呢一個嘅意象好明顯話俾我哋聽，就係上帝要話俾以色列人聽，上帝喺西奈山上邊所同佢哋建立嗰個嘅約，佢哋仍然要守，佢哋仍然要遵行神嘅嗰個嘅心意。5至11節是第7個意象，娘器裏面的婦人。娘器本來的字眼叫依法，依法其實就是當其時一個固體最大的單位，就大概有22公斤那麼重，所以才能夠可以容納到一個婦人嘛。但是當我們看的時候，第6節有個地方我們看得不太明白，他說是他們的眼目遍行全地，看來看去上文下理我們都不太明白為什麼。所以學者看回原文就說，其實應該是在說罪孽，意思就是說地上的罪孽非常之多，遍行全地，所以上帝要壓止這個的罪惡不斷的蔓延。所以在這個意象當中有一個蓋，一個圓蓋就蓋住在這個涼氣上面，並且這個涼氣要飛去示拿，意思就是說連這個罪惡的體制都要從聖地這個地方來到消除。其實示拿就是那個罪惡褻瀆上帝的大本營，就是巴比倫。這個飛行書卷的意象提醒我們一件事，沒錯，上帝是要來到復興以色列，但是這樣不代表上帝對於他的百姓的要求是降低了，即是上帝對罪的看法是因為他要復興以色列就沒所謂了，不是，相反這個意象告訴我們，上帝對罪他要審判罪人的標準仍然在這裡，就正如我們看見這個飛行的書卷，他會飛到去那些犯罪的人的家，那裡家裡邊所有的物資都是會毀壞的，意思就是說那個罪是帶來很大很大的毀壞。我們也不能夠說我們不知道原來自己這樣是犯罪的，因為這個書卷是很大的，在空中上面這樣飄揚是個個人都看到的，意思就是告訴我們，其實我們沒辦法為著我們的罪所犯的罪來到推諉說我們沒有犯，或者我們不知道。其實這個意象正要告訴我們，我們真的要好好的檢視我們的生命，今天不只在我們的生命當中，我們會不會很容易這樣覺得有些事很小事而已，無所謂，個個都這樣做，我做一下而已。但事實上如果這些是得罪神的事，上帝是看在眼內的，他不會因為想要賜福我們他就降低他對我們的標準，相反他仍然對我們一個很高的標準。上帝告訴我們，我們要好好的善待別人，我們都要好好的敬愛上帝，這個的標準上帝仍然的堅持。至於第7個意象，在涼氣當中的婦人，這個意象告訴我們，哇，罪惡的勢力真的很大，從我們身邊，我們看新聞，或者我們甚至是自己所接觸，我們發覺原來罪惡對人那種的限制，又或者對人的傷害，甚至對一個的民族的傷害都是很大。但我們真的沒有想過，就是有很多人受著 ISIS 的影響，是要逃離家園，甚至失去生命，甚至我們看到罪惡在家庭裏面也都構成很多很多的傷害。但這個意象它是告訴我們，上帝不會置之不理的，縱然罪惡的能力是好像很大，但是上帝仍然有能力可以將罪惡投於深海，投回去他的發源地，來處理這個罪惡的根源。所以詩篇這樣告訴我們，它說東離西有多遠，上帝叫我們的罪惡離開我們也有多遠。在彌迦書第7章18、19節亦都告訴我們，神要踐踏那些罪孽，神要將我們的罪孽投於深海。所以弟兄姊妹，讓我們真的一方面不要看輕罪惡那種的影響力，
但我们深信上帝有能力，祂是公义满有能力的神，祂能够胜过罪恶，我们靠着祂，我们都能够胜过罪恶。今集背诵的金句是：万军之耶和华说，我要把这书卷送出去，进入偷窃者的家和指着我名起假誓者的家，停留在他家里，连房屋大木头和石头都毁灭了。撒加利亚书5:4。